近日，扬州孙先生在火车站买票时丢了钱包。孙先生发现钱包不见了之后，立刻报警。民警查看监控，发现了难以置信的一幕：钱包不是被人偷走的，而是自己跑掉了。在孙先生买完票转身的瞬间，钱包滑落，刚好掉进旁边旅客王先生的手提袋内。王先生对此毫不知情，随后也直接离开了。直到被民警找到，从他手提袋里找到孙先生的钱包，王先生都是一脸懵，目瞪口呆。别担心，甭解释，还好有监控作证，不然真被这调皮的钱包给陷害了。